好的，这边一副普通正常的扑克牌是没有任何的问题的。先明着捣乱它，给大家表演一招纯手艺的5张卡片的魔术表演。这么去洗乱是没有问题的，对吧？是不是有问题吗，朋友们啊？对吧？然后让别人随便切打说啊，打一个 Q， 对吧 ？Q 是尾门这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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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个、2个、3。